先看视频。为什么说天下这个乌鸦一般黑呀？难道说大乌鸦不知道这个小乌鸦是黑的吗？如果他知道，那么他为什么不说呢？因为啊，他如果说小乌鸦是黑的，那就说明他自己也是黑的，因为毕竟自己也曾经是个小乌鸦。所以说这个大乌鸦不能说小乌鸦是黑的，小乌鸦你更不敢说这个大乌鸦也是黑的，这就是形成了一个默契。所以呀，天下的乌鸦一般黑。我知道你说的这是一个比喻啊，但我想说一下，其实真真实实的这个乌鸦，它不是黑色的，而是彩色的。而且乌鸦呀，它是祥瑞，它是吃害虫的益鸟。那乌鸦嘛，它也是一夫一妻制的，比那个鸳鸯啊更能代替爱情的忠贞不渝。反倒是那个喜鹊啊，根本不是什么报喜鸟。我们呀，其实都错怪乌鸦了。不信的话，你们有时间的话，可以近距离的看一下那乌鸦，它其实并不是那种纯黑的，它的羽毛啊，在那阳光下显现出来的那明显那个彩色嘛，是有光泽的。之所以人们嘛都是这个天下乌鸦一般黑，是因为我们这人类的这个眼睛的结构嘛比较特殊，看到乌鸦就是黑的这样发亮嘛，但是这种黑呢有点不一样，准确来说啊，应该是玄色，给人一种神秘又高贵的感觉啊。而乌鸦呢，它们能提前感知到这个灾难的出现，它就提示着人们呀，灾难即将来临了。但换来的呢，却是人们的这个误解啊，因为它这样叫唤嘛，那叫唤以后，随着它一走，是吧？那个灾难呢就来了，那人们嘛就以为是这个乌鸦带来的。还有就它那个叫声啊，是的啊，确实听着有点那样瘆人啊，所以嘛就误以为了。现在